非常高兴啊，来到印度国参加金砖银行国家银行合作机制年会。这次会议啊，在印度的国瓦召开。国瓦是一个美丽的城市，古城有丰富的文化积淀，新城有非常好的生态环境，是个美丽的海滨城市。今年的会议组织非常严密，内容非常丰富。那么今年呢，既有金砖国家合作银行合作机制的年会，又有和金砖国家新开发银行的业务对接会议，所以内容非常丰富。尤其是在这次会议上，由印度进出口银行提出的一些新的合作意向，比如在世行和国际货币基金年会上召开金砖国家银行年会。第二，就是要研究建立金砖国家评级机构，那么这对于提升金砖国家的话语权具有非常重要的意义。那么第三呢，要建立课题的合作研究这方面的机制，我觉得这对于提升金砖国家银行合作机制水平具有非常重要的意义。再次感谢印度进出口银行对这次会议的精心组织和周到安排。